作为一个常年垫底的未完成型赛车选手，我今天为了放松心情来到了休闲世界啊，结果刚来就看到一辆顶级超跑啊！此时我只想对车主说：“你的车不错，现在是我的了。”该说不说，这车跑起来是真的爽，但看这姹紫嫣红的高贵尾气，就是我买不起的样子。开完了车，我在城里发现了一个起跳装置，试了一下就发现，真的是有的时候不推你一把，你都不知道自己会飞啊，就是飞得有点低啊，死活都飞不上楼顶。要说这休闲世界里最大的活物，应该就是这个不停挤眉弄眼、变换着各种表情的橙色大橘子。虽然我很想过去跟他亲近亲近，但是一堵无形的墙却阻碍了我们的相遇。唉，也许这就是爱情。再往前走，就能看见和平精英里的 G 港，还原的还是很不错的，而且地上还有各种宝箱可以开啊，着实让我玩得很开心。我觉得应该没有什么比一个造型可爱的儿童摇摇车更能让人快乐了。虽然5岁以后就再也没有坐过，那么为了我那逝去的童年，一首《两只老虎》啊，送给大家。